全能恩慈的父，我们的生活存留都在于祢，也为祢温柔的慈怜。我们在过去有安全，现在有一切的安乐，对将来也怀有诸般的盼望。神我们的创造主，我们赞美祢，我们感谢祢，祢日日将福分倾注在我们身上，祢是我们至高的喜乐。求祢成形在我们里面，以生命与荣耀的盼望促进我们谦卑、温和、忍耐、知足与顺服，使我身心绝对依从祢圣洁的旨意。父啊，求祢不要离弃我们，引导我们安然度过一切的变迁，对祢有不变的爱，更有明切的心领受祢的爱，直到我们到祢面前，永远靠祢喜乐。生命与能力的源头，祢许多的恩慈我们已明明看见，还有许多蕴藏的丰富我们也深深相信。晨星的歌唱不及我们感恩的欢呼，祢赐给我们生命有极高的理想，祢供给我们感动有神圣的福分，使我们心中会理解这些神圣的机会。祢以无尽的爱、庄严的美、永恒的道引导我，使我生命的路径欢欣。祢的荣耀触摸我，消除悲哀的云雾，祢的荣光照透我，拂去忧虑的尘埃。这样我们的心灵才不致在祢面前失去追求完美的愿望。祢已将我们置身在圣徒的行列，学习背负牺牲的十字架，让时间随着我们的旨意过去，使我们现在奉献给祢。奉耶稣基督的名祷告，阿们。